咱先来祈祷吼，咱来为今天的预备，做祈祷。咱同心来祈祷。至圣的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阮要充满感恩，阮真欢喜。今仔日有阮的兄弟刘连勋，要伫上帝你的面前来接受主耶稣做伊活命的救主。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阮嘛有依林老师对因的家族的见证，阮要恳求天父上帝帮助阮伫今仔日的礼拜，生活对所吟的诗歌，会通真侪一个祈祷的诗歌。会当摇动人的心，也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阮重新伫主你的面前产生较无的心。主耶稣，你会听真做阮活命的快乐，也真做阮生命的拯救。阮恳求天父上帝，你的圣神亲自来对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做祝福的工作，毋是通过人的言语，乃是通过上帝你圣神的降临。求天父上帝，互阮今仔日，无论对啥物所在来。伫阮的教会做伙敬拜你的，包括爱立台湾的这青年，求天父上帝，互阮伫今仔日的礼拜是一个祝福的生命。阮伫你面前用较无的心，为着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来祈祷。主，愿你甲阮拍开天顶稳定的门，互每一个进入你生命中的阮的兄弟姊妹，会通伫你的面前丰丰富富来担着福音的滋味。阮伫你面前同心祈祷，我给耶稣的圣名，阿门。请下这大家平安，很开始让你敬拜，我们来唱《医治的爱》。在你的深谷中，引我走出来，我跌跌又撞撞，是你扶我站起来。满身是伤痕，你将我抱起来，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星星的翅膀在
跌跌又撞撞，是你扶我站起来。我满身是伤痕，你将我抱起来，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信心的翅膀再飞起来，飞越每一个高山和低谷，感谢耶稣医治的爱，耶稣的爱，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信心的翅膀再飞起来，飞越每一个高山和低谷，感谢耶稣医治的爱。说说，咱来吟无限的听，主你是阮的性命，主你有永远不变完全的听。主你是我的性命，往何当心斗阵行，梦中有你甲我来作伴，脚步有你的引传，主你是我的性命。往何当心斗阵行，梦中有你甲我来作伴，脚步有你的引传，感谢你对阮的爱，予我机会对头来。天顶白云伴我走天涯，天使永远甲我同在。我要大声唱，予人知，耶和华有无限的爱，世间的人拢来敬拜。耶和华是完全的爱，主你是我的性命，往
来唱。上帝的爱不离不弃，你的爱不离不弃。没有一个担忧，耶稣不愿意承担。只能下这将咱的性命交咱的主的确要照伊应允来引带咱，来祝福咱。因为上帝的应许没有一句会落空。我们再用祷告的心
我们再用感恩、感谢的心来唱一遍：上帝的爱总是不离不弃。没有一个忧患，耶稣不能担当；没有一个痛苦，耶稣不能背负。我要向高山举目，我的帮助从你而来，满有丰盛的慈爱，赐给凡求告你名的人。你的爱总是不离不弃，怜悯如江河涌流，在我敌人面前摆设筵席，使我的腹背满溢。你的爱总是不离不弃，时刻将我环绕。你必永远纪念与我所立的约，使我领受丰盛的恩典。你的爱总是不离不弃，怜悯如江河涌流，在我敌人面前摆设筵席，使我的腹背满溢。你的爱总是不离不弃，时刻将我环绕。你必永远纪念与我所立的约，使我领受丰盛的恩典。恁着往耶和华唱新的歌，全地拢着往耶和华唱歌，着往耶和华唱歌，祝谢伊的名，日日传播伊的救恩。伫列邦的中间，讲起伊的荣光；伫万百姓的中间，讲起伊奇妙的所在。因为耶和华最大，应该受极大的恶乐。耶
三甲来吟圣诗，圣诗57首，愿大家学乐上帝，请起立吟全首。请咱永远徛咧，用书读圣经做咱的信用告白。我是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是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着伫外岛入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汉中搁活，上天，他坐伫上帝的水上帝的大名，伊对咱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现在看启应文第18篇。启应文第18篇，诗篇90篇。主啊，你逐世代做阮徛起的所在。遮个山还袂生出，地甲世界你还袂造成。对永远到永远，你是上帝。你互人归土，讲，恁世间人着活倒转。因为伫你看1000年，亲像已经过去的昨日。搁亲像民间的一天，你亲像用大水甲伊流去，因亲像困一醒，因亲像草早起时木生。因时受割就孤单。因为阮对你的生气来消灭，阮对你的发心来看看，你将阮的罪恶摆伫你的面前，将阮温捌的歹摆伫你的面前的光中。阮的日子拢经过伫你的大生气，阮的年岁过了，亲像土一个开。阮一生的年日是70岁，若是往总通到80岁。总是其中山口口的，不过是劳苦忧愁。阮已经过，
阮就袂记。求你教示阮怎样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到你的心。耶和华啊，要到伫时呢？求你倒转。为着你的劳苦来回心，求你早起时用你的慈爱，互阮满足。互阮一世人欢喜快乐。求你照你苦楚阮的日，照阮拄着患难的年。互阮欢喜。愿你的所做对你的乐报显现。你的荣光对阮的子孙显现。愿主阮的上帝的美妙点伫阮的顶面。愿你坚固阮手所做的工。阮的手所做的工，愿你坚固伊。302信诗490首。对主的人有幸福，请坐咧吟泉首。请咱的三角阿头来祈祷。创造天地万物的主宰，阮的阿爸爸上帝，阮感谢学乐你。你用无限的疼来疼阮，你的疼赢过世间的苦难，你的疼嘛要陪阮行过死荫的山谷。阮深知认捌你会当成做你的囝儿，是何等的福气。阮嘛知无啥事会当击断你的疼。阮要用较无感谢敬畏的心来到你的面前，听你的话语，恳求主怜悯阮软弱的心灵，教示阮，引带阮，行伫你所欢喜的道路，互阮无伫无意中来得罪你，嘛互阮的所行所做
会当荣耀主你的名。主，阮嘛要感谢你，互阮的教会是一间三听搁听主的教会，互阮的服侍的顶面会当同心合意，互阮经验到咱服侍咱家己的性命。主嘛恳求你祝福明仔载开始的夏令营，嘛纪念青年的服侍，保守带领遮的细囝有充足快乐的暑假。阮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俄勒请信歌队。
三甲遵守上帝的话，咱来看圣经。圣经诗篇70章第4节。诗篇70章第4节。愿一切找你的，因为你欢喜快乐。愿遐希望你救恩的，常常讲，着尊上帝最大。再来看第2位圣经，约翰福音第3章16节。约翰福音第3章16节。因为上帝将独生的囝赏赐世间，互囝若信伊的人，袂沉沦，会得到永活。伊疼世间到安尼，正道活的就是疼。请做牧师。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吼，真欢喜会当伫咧遮来甲大家分享。上帝伫我的妈妈甲我的阿嬷，伊生命中的恩典吼。我妈妈伊本来足健康的啦吼，其实伊伫咧伊年轻的时阵，其实伊是一个足严的查某人，伊是一个足传统信仰的妇人人吼。所以我是阮兜头一个信主的，我会记得。我信主了，伊看我的性命，我逐工拢足欢喜的。伊捌甲我讲过，伊讲吼，你啊看起来吼，你去信上帝了后吼，你看起来我感觉你拢过了足好、足欢喜的呢。你吼有机会吼，带你的弟弟妹妹去教会。我就甲我妈妈讲吼，妈妈你看我过了遮好吼，无你甲我做伙来信上帝啦。我妈妈拢甲我讲吼，哪有可能啦？我爷乡拜拜吼，已经60几年啊，我哪有可能即个时阵去信上帝啦？恁少年的去信就好啦吼，伊拢安尼甲我讲。但是上帝听足奇妙的吼，其实伫伊109年迄代时阵，伊身体开始伫走下坡，无找无原因，但是伊就一直虚落去，一直贫血，做任何检查拢检查袂出来原因吼，尾啊伊伫咧。暑假的时阵吼，伊规个整个身体退化，无法度行路。阮去病院吼，伫病院内底，其实伊搁较嘛是检查袂出来。迄个时阵，伊的规身躯拢足疼的，无法度放药，足奇怪哦，一直水肿。后来伊嘛进入昏迷的状态吼，伊已经拢无法度毋知影人啊，一直昏迷，然后血压嘛开始咧降低。迄个时阵，其实阮拢感觉讲，可能已经无法度搁过落去啊。其实，伫咧妈妈伊破病即个阶段，我捌带伊一工，我带伊来教会。迄工是109年的圣灵降临节。伊甲我迄工，我带伊来做礼拜。伊甲我讲，伊对入来甲教会，一直甲离开教会，伊的目屎无停过。伊嘛毋知影啥喏，但是伊就是一直流目屎。所以，伊对上帝有一个。感动，所以其实伊尾仔甲伊昏迷前，伊捌甲阮交代讲，无恁会当甲我用基督教的信仰甲我做我的个别的仪式无？但是迄个时阵7月底，其实迄个时阵阮的家族有无共款的声音哦。有的人讲，恁哪会当家己大主大意着做即件代志？伊甲我讲，安尼袂使哩。阮迄当阵嘛足烦恼的，因为其实妈妈嘛无甲大家讲啊，惊甲我讲，甲我妹妹讲尔，所以我毋知要安怎。但是迄个时阵，我的查某囝千里，伊就写一张批，叫我甲因阿嬷讲。伊有伊对上帝来感动写伫内底。我就安尼，迄张批我讲3工哦，伊昏迷3工，我就一直甲讲。后来我的妈妈真正醒起来，我嘛毋知啥喏，但是我紧甲伊讲批时，伊就紧甲我回应。伊醒起来了后，足奇妙的呢，伊变另外一个人。
伊教我讲国语呢，伊醒起来了讲，伊教我讲国语，啊，伊教我讲吼，我讲妈妈，你即马醒起来吼，啊，你有清醒无？伊讲有啊，我清醒啊。我讲妈妈，啊，你是要对佛祖还是要对上帝？我要跟上帝啊！伊都咧甲我讲，啊，伊袂记得伊拜过啊呢。我嘛毋知影，伊就一直甲我讲，伊要对上帝，伊要对上帝。哦，我迄当阵，我甲我妹妹听着，因为我妈妈醒起来，我想讲，我搁甲问一解，我嘛毋知伊会甲我回答啥物。结果伊就甲我讲，我要对上帝行。然后我就甲妈妈讲，啊，迄当阵我就甲庄牧师讲。牧师嘛，你甲我提醒讲，啊，无咱来甲妈妈洗礼，我就足欢喜。我讲，对，咱来甲妈妈洗礼。所以阮妈妈伫个病床边洗礼。伊知影伊要洗礼迄天，你敢知影伊偌欢喜？伊就像一个小女孩安尼哦，甲我讲，我要洗礼啊，我要洗礼啊。然后伊就甲我讲，伊就逼我啦吼，甲阮遮个查某囝伫楼遐讲。你嘛跟我同款哦，爱跟我同款来洗礼哦。你们要一起跟我洗礼哦。然后妹妹、弟弟他们就是也就笑笑的这样子。然后妈妈就在病床边受洗吼。那其实我们不，因为那时候她的身体状况，其实她一对昏迷甲醒起来，其实真正有过3天的时间。啊，伊迄个时阵医生无啥物，找无原因，但是嘛无法度甲医治。但是伊醒起来了后，伊足奇妙的，伊的肝肾指数雄佫变正常啊。吼啊，伊变正常了后，啊，但是伊尾啊，迄个时阵伊开始变正常，就帮伊检查。其实迄个时阵伊已经全身都是癌细胞啊啦，规身躯拢肿瘤。你外口嘛看有，这嘛整一丸，这嘛整一丸，这嘛整一丸。但是你甲问讲会痛无？伊拢讲袂痛，不会痛，不会痛。啊，啥物会痛？打针会痛，注射都痛，但是全身的肿癌细胞伊袂痛。伊有一个足大的改变，就是伊伫个病床边的时阵吼，你看伊会甲伊伫视讯，伊伫甲我的阿嬷视讯。其实吼，因为阮阿嬷甲阮妈妈两个相依为命几啊年啊，我爸爸嘛过世啊，所以其实对于我阿妈妈来讲，伊很难去面对我的阿嬷。因为伊感觉我要甲我的婆婆放咧，我家己走，我真的是无法度去面对，所以伊住院了，拢无爱甲阮婆婆讲电话。但是伊自从搁醒起来，伊开始要伊信上帝了后，你看伊的面容，其实伊完全迄种苦楚拢无去啊。其实伊毋知影伊会当搁活偌久，但是伊的心就是，我觉得上帝足奇妙的，就是甲伊的心内苦痛摕掉去。迄是咱人无法度做到的。伊会当安尼甲阮阿嬷开讲甲足欢喜的，啊，阮阿嬷去看，你看两个人揽做伙，迄是受洗的隔天呐吼。啊，其实我本来问阿嬷有要过去无，阿嬷说先不要。啊，隔天伊就过去看妈妈。因两个人的都是那无代志共款安尼揽做伙。啊，其实我觉得迄是上帝互阮足大的稳定吼，就是伫个妈妈后来伫个病床边吼，其实他受洗以后，各50天的时间，阮伫个病院陪伊。虽然最后伊嘛是因为伊全身拢癌细胞，伊嘛是离开啊。但是伊伫个这个过程当中，我就讲妈妈爱祷告。伊甲我讲你要教我啊。哦，我妈妈讲我要教他啊，我就把它写下来，然后把一些10篇23篇写下来啊。我的有时候去我的讲你们要陪妈妈念啊，你们要教我啊，他就在床边。祷告，然后在床边唱诗歌，伊足奇妙的哦！伊伫个床边唱诗歌，唱到隔壁床的病人拢感觉讲，伊哪会当遮欢喜？为虾米？伊已经规身躯拢无法度振动啊！伊会当遮欢喜咧？为虾米？伊毋知影。我甲讲，其实他听到妈妈在唱诗歌，一开始伊拢嫌阮伤大声，讲诗歌拢用足细声，伊惊吵。结果尾仔伊就甲我讲。你们那个诗歌可以放大声一点，没关系，伊嘛做伙听，足奇妙的，上帝真正足奇妙。所以伊妈妈伫个病床，伊的喜乐感染着足侪医护人员，所以这是上帝足奇妙的讲哦。你看伊安尼，其实我用这点，我妈妈一定就生气，不过我感觉足好耍，因为伊其实他就像小孩子一样哦，伊食药啊足苦的，伊就甲我足苦的呢，伊注射足痛，我不爱注射，就像回到小孩子一样。其实伊伫个最后生命的最后的迄段时间，伊的那真的很像被天父拥抱的小女孩，伊回到一个小女孩的样子啊，互阮疼，
阮遮做事实会当疼伊，会当疼妈妈是一件足幸福的代志。所以，阮就真的做先改，就是变成我们是妈妈在疼女儿一样。然后，其实后来在陪伴后，他还是回到上帝的身边，但是总是这段时间，阮有足大安慰。那我的阿嬷因为妈妈离开了后，其实我阿嬷伊的生命嘛，足辛苦的啦吼，因为伊的儿子拢伫咧伊年老的时阵离开。其实我阿嬷有4个后生，但是都比他还要早离开。所以他到年老的时候，他跟我妈妈真的是相依为命。妈妈走之后吼，伊心就失落，他也受伤开刀。啊，伊有一天吼，伊就甲我问，伊嘛不止一天，伊甲我问足侪讲，伊琳啊，你妈妈即摆伫上帝遐好无？我甲讲吼，阿嬷你放心啦，妈妈伫上帝遐吼，上帝甲伊疼命嘛，你放心，你免烦恼。你看伊真正受洗了，你看伊的性命遮尔欢喜，你免烦恼啦。免拜拜啦，免甲款遐物件，伊伫上帝遐吼，伊看伊遐友好伫上帝遐，上帝嘛甲伊疼命命。然后阮阿嬷有一天，伊佫甲我问一句，我甲讲，阿嬷，你有想要来洗礼无？我甲问过，阮阿嬷讲，我嘛伫想讲要甲恁共款行共一条路。哦，好奇妙哦！其实我阿嬷迄当中有点失智啊，伊就焦虑诶，逐工拢就烦恼诶安尼。啊，很新啊，所以那天他在跟我讲，我迄个礼拜，我还记我迄礼拜我就甲伊带来，然后你会看到有一张伊伫祈祷的相片，我感觉讲迄天我看到伊的心，我讲哦，我阿嬷会当安安静静坐咧听牧师讲道，听咧祈祷，伊的心向，我感觉讲伊足平静的。啊，迄天其实迄天就是伊甲我讲，我即要甲恁行共路了，我带伊来礼拜做礼拜。啊！我甲问讲，阿嬷，你敢听有牧师咧讲道啦？我想讲，我阿嬷毋捌听过呢。我甲问讲，你敢听有啦？我阿嬷甲我讲，有哦，你毋知影，迄牧师讲迄哦，我听甲我的心拢规个热起来，烧热起来呢。感谢主！我讲，迄若毋是上帝咧做工，你想咧？90岁阿嬷毋捌听过，伊竟然听牧师讲道，感觉讲，哇！我的心拢规个热起来，真正感谢主。所以伫咧迄年的圣诞节，阿嬷就伫咧遮洗礼吼。其实阿嬷伊去当阵洗礼了，过没多久，其实阿嬷因为已经90几岁，伊的身体嘛一直咧走下坡啦吼。其实你会当看足特别是，其实我的家族内底都我是基督徒。啊，我囡仔有甲我来做伙做教会做礼拜。啊，我妈妈洗礼，但是尾仔伊就离开。其实你看，其实足特别的哦。阮会当带规个家族为阿嬷祈祷，手牵手祈祷。因为阿嬷的原因，所以互阮逐个囡仔拢有机会来学祈祷。互阮逐个囡仔拢有机会会当参与伫咧阿嬷的信仰内底，这是一件足奇妙的代志。大大细细拢共款，我的姑姑、我的弟弟妹妹，逐个就是我们祈祷的时阵，逐个就是做伙为咧牵手为阿嬷祈祷。其实阿嬷嘛伫咧这当中，伊有得到足大安慰。阿嬷受洗礼了，伊的心变做足平静的，无像之前安尼遐尼焦虑。伊嘛袂一直甲我讲啊。我囝儿拢走去啊，我拢无人陪我。伊就开始，我觉得上帝有一个安慰伫个心内。啊，伊若大概有机会来做礼拜，伊拢足欢喜的。啊，最后其实阿嬷因为伊尾啊，因为伊年岁真的足大呀。啊，后来我嘛伫咧厝里内底，他有在安宁，然后伫伊要离开人世间的迄天，牧师过去甲伊看，甲伊祈祷，阿嬷。伊迄个时阵还很清醒，伊维持着清醒，等牧师来甲伊开讲，牧师甲伊讲，啊，我请牧师甲伊讲，天堂是怎么一回事？甲伊讲，阿嬷听，伊囡仔听，伊就开始放下那个焦虑，就安静。到傍晚他就离开了吼。其实感谢主吼，其实我感觉有当时啊，咱看起来，我想哦，对，阮妈妈伫咧做年轻的时阵，伊就破病离开。啊，其实阮的家族伫咧阮的家族的过程当中，阮有经历足侪家人离开足艰苦的代志。但是其实真的感谢主，因为上帝伊会疼到阮弟弟。我感觉阮的家族伫咧即个过程当中，这是阮的告别礼拜啦吼。其实我感觉
家族拢足疼我的妈妈甲阿嬷，互我的妈妈甲阿嬷会当用因的信仰来做告别。伫咧即个告别仪式内底，阁互阮的家族会当参与伫咧基督教的信仰，去看到即个信仰对人离开的即个过程，咱的支持甲疼，互阮的家族有更较侪机会来去认捌即个咱的上帝啦吼。啊，我嘛希望会当透过即个，就是其实有当时伫分享的过程当中，其实你会发现讲，其实上帝真诶足奇妙吼。我妈妈甲我讲，伊无可能洗礼；我阿嬷嘛甲我讲，伊无可能洗礼。但是咧，伫咧尾啊，上帝所备办的，总是咱人目睭有捌看过，耳孔有捌听过，连咱的心嘛有捌想过。感谢主，伫咧遮做安尼分享，感谢主。亲爱兄弟姊妹，愿今仔即个礼拜是一个荣耀上帝的礼拜。有时教会讲道，就亲像有喙讲甲无烂，要信的就要信，无爱信的，有关就是坚持无爱信。兄弟姊妹，无事无意思责备任何一个人，但是今仔即个礼拜要甲咱讲一句话，就是对主的人有福气。今仔日个圣诗第2条，甲今仔日个经文诗篇70篇，伊讲愿一切信慕你的人，因为你的救恩来快乐。今仔日伊琳因的家族的见证，毋是一个引言甲开场白，应该就是今仔日的讲道。所以兄弟姊妹，愿上帝将伊的疼惜赐予咱，因为圣经讲神爱世人，甚至。兄弟姊妹，规本圣经上重要咧讲的话，就是上帝疼你。今仔日要代表教会欢迎咱中间有一个真特别的兄弟，叫做刘念勋。伊伫判病中间，上帝亲自甲伊讲话，耶稣去互伊看到，然后伫信幕中间，伊甲艾美姐讨讲，我想要洗礼。今仔日个教会要代表上帝拍开这个恩典的门，来欢迎咱的兄弟刘念勋，甲所有刘念勋的亲人。今仔日圣经讲，上帝叫咱做伊宝贝的囝儿。今仔日咧，特别是伫约翰福音3章16节讲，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今仔日的金句讲，上帝用听。来称咱做伊宝贝囝儿，老兄弟，牧师代表教会，甲你欢迎。咱来做伙做上帝宝贝囝，咱来做上帝的宝贝囝。所以兄弟姊妹，咱要领受今仔圣经进前，咱做伙同心，搁一摆来祈祷。万管能的上帝，阮伫你的礼拜堂来做伙组织。我要奉你的性命来祝福，今仔日要伫你面前承认耶稣做生命的救主，阮的兄弟。我们要奉你的性命来祝福所有阮在座的兄弟姊妹。主啊，求你亲自讲互因听，免伫你的萝卜有喙讲甲无烂，主你的萝卜无埋怨。人得救有时，人明白嘛有时。愿主你亲自将这个救恩的话，甲这个疼放伫人的中间，互人无勉强，就亲像郭依林的妈妈，也亲像郭依林的阿嬷。因原本毋捌你，但是上帝你亲自讲互伊听，因就对你来得到活命的喜乐。主将今仔日个礼拜恭恭敬敬交伫你的手中，无论伫圣殿内。无论伫网络顶悬甲阮做伙敬拜，每一个兄弟姊妹，主啊，愿你将你的疼放伫阮的中间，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今仔日个礼拜是一个感恩，今仔日个礼拜嘛是一个邀请，邀请每一个愿意伫上帝的手中来领受祝福，毋是干那刘念勋兄弟，也愿上帝所祝福刘念勋的兄弟所有的亲人。上帝祝福恁伫人生的中间有幸福，
今仔日个礼拜，牧师特别要拜托伊琳，是因为牧师对伊的妈妈甲对伊的阿嬷的身躯顶悬，看到上帝奇妙的作为。因为若毋是上帝家己做，人讲较济话，就真困难摇动人的传统，互人的心得到拍开。听见刘连勋兄弟伫伊判病的时，伊看见有人来找伊，我想迄个就是耶稣。对迄个时阵，伊甲安美姐讲，敢会当请牧师来甲我看，请牧师来陪我祈祷。亲爱兄弟姊妹，咱的上帝是一个无所不在的上帝，伊是一个充满听的上帝。今仔日牧师要将讲道放较真底，我要用真简单的话甲咱讲，圣经所讲的听，毋是理论。虽然牧师伫早经的时阵会讲较真多，甲先听起来真困难，有解说真多圣经的话，但是耶稣讲神爱世人。伊咧讲的意思就是，毋免真侪道理，你若愿意，伫你的心内要有上帝的听充满伫你的内底。这个听是一种的感受，这个听是一种的快乐。所以兄弟姊妹，你若感觉，你若明白，你若知影上帝的听会当互你的生命甲你的命运得到改变，你通伫今仔日的礼拜，你甲上帝讨讲，主，伊有。我嘛要有，阿嬷有，我嘛要有；郭玲的妈妈有，我嘛要有。伫英语的礼拜，伫美国人因的礼拜中间，因常常讲一句话叫做 "God is good"， 然后所有兄弟姊妹就回应讲 "all the time"。咱的上帝是一个实实在在真好的上帝。所以兄弟姊妹有时牧师计较，也是讲牧师用上这遐个毋是真简单的话。递到咱无容易真深真直接的感受。愿今仔伫礼拜中间所听的姊妹，主会听进入恁的家庭的内底，互见若有需要的人，咱的生命就得到主的帮助。互咱伫主的面前，咱明白，当咱咧互相请安讲耶稣听你的事，毋是一句真廉价的话。教会咧讲耶稣听你的事，嘛毋是一个真礼拜一个真礼貌上的请安尔的，毋是。当咱真诚恳咧讲耶稣听你的事，就是希望咱目睭前的咱的兄弟姊妹，伊有幸福，伊生活伫主耶稣基督的听的内底，听会当改变咱过去所拄着伤害，会当拄起咱真侪怨叹。伫咱的人生中间，没有人十全十美。但是主的听会当互咱，因为上帝的听，咱的生命就改变。愿天父上帝帮咱伫今仔日的礼拜，这是今仔日咱只有3句话。诗篇70篇第4节讲：愿一切追求你的人欢喜快乐。牧师为咱祈祷，愿天父上帝互咱会当毋免通过真深的讲道，嘛免通过真复杂的讲道。咱会当伫主的面前，甲主讲：主啊，道理愈浅愈好，总是上帝你的听，甲我三甲伫地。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来明白今仔日的圣经到底是咧甲咱讲什么。规本圣经介简单来讲，只有一句话：约翰福音3章16节，伊讲神爱世人，甚至兄弟姊妹，这句甚至这句话真容易咱忽略。上帝听伊的人，上帝听伊的人，为伊陪伴，超出所求所想，目睭袂捌看，耳孔袂捌听，连想象嘛想象袂到。神爱世人，所难，这句甚至这句话伫圣经的中间，伊的意思就是以至于，就是讲上帝听咱敬人到某一种的程度。这句话就是讲。上帝伫国内，当咱接受耶稣了后，咱的人生有幸福。伊要甲咱陪伴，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圣经的礼拜中间，咱听到上帝甲咱讲这句话，伊讲：我爱你，我要做你的天顶的上帝，我要做你的天父。这句以至于他英语翻做 so that，God so loved the world。
上帝疼世间到这个程度，以至于兄弟姊妹伫咱每一个人的人生，拢有上帝真特别的有备。你愿意接受吗？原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拢有分伫拄则所讲，这两个离开咱的姊妹，伊恁的妈妈，伊恁的阿嬷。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在座的年轻少年人，因为上帝所讲的话，今仔日的金句，你若愿意，今仔日就去你完完整整将以弗所第1章拢读好了。因为今仔日的金句只有记载以弗所书第1章第5节，伊讲你要真侪上帝的囝子。这句话是牧师送予刘连勋。对今仔日开始，牧师拄则你入来的时候，我有甲你讲一句话。今仔日是你第2个生日，你会记吗？第1个生日是你的爸爸妈妈甲你生出来的时，迄日你来到这个世间，迄是你第1个生日。今仔日这个生日是你第2个生日，因为今仔日你伫洗礼了后，天顶的上帝就是你的爸爸天父，对永远到永远，你要做上帝的囝子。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这个兄弟同欢喜。所以兄弟姊妹，咱嘛代替耶稣来欢迎这个新加入的兄弟，互伊无论健康，互伊无论破病，任何情景顺境逆境，拢领受上帝的疼，上帝做伊的帮助。咱在座兄弟姊妹，咱嘛拢安尼。庄妈妈，耶稣嘛听你。愿天父上帝帮助所有兄弟姊妹，咱伫人生中间，咱领受耶稣的祝福，到永永远远。今仔圣经讲什么？伊讲因着爱，我们得着儿子的名分。也即将这句话给记起来，因为天父上帝的疼，所以伊称咱做伊的囝子。你若愿意，你就得到；你若愿意接受这个天顶的上帝做你的帮助，你要有一个真特别的生日，就是甲伊手牵手的时，迄个新的生日顶头生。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互你听到。上帝亲自甲你讲，你要做我的囝子，我要做你的天父。所以，你姊妹，你愿意吗？愿咱做伙来享受，教会毋是一个听讲道的所在，安尼尔。讲道礼拜堂是一个会通互人感受到伊的心内有上帝的疼，望着伊感觉这个疼是真的，而且这个疼要互你有气力。通原谅过去伤害你的人，这个疼要互你会当放落你过去心内底所有的迄个伤痛。牧师伫顶礼拜中间有讲一句话，讲真歹物件，结果是腹肚疼，落屎了就煞。但是人过去的伤害会有一寡情绪，迄个情绪若臭酸，人的心内就会受到苦毒。愿天父上帝帮助所听兄弟姊妹，咱因为主耶稣基督的疼，咱的生命无共款。愿主的疼进入咱的人生中间，所以今仔日牧师要甲咱讲3个祈祷。第一，你甲主祷讲，互我一生活伫你的关联疼的气力中。我若无法度做，主你的疼甲我三甲伫地，互迄个疼真做我的力量。互伊个听真做我幸福的源头，求天父上帝帮助所有兄弟姊妹，主耶稣甲你揽咧，甲你惜命命。所听兄弟姊妹，你若真正经历到耶稣基督的疼了后，你就会真疼你家己，你会感觉我好得无比，我的生命是一个真有价值的生命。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用伊的手甲咱揽咧。求天父上帝帮助，互这个听真做真的、真真实实伫咱的人生中间。兄弟姊妹，牧师要甲咱鼓励，这种的听超过夫妇的爱情。你讲有影无影？兄弟试看觅。牧师要甲咱讲，上帝的听超过夫妻、肉体、两性的迄种的爱情。人的肉体到一个岁了后，
人甲人的中间的关系会改变。独独上帝的听是一个永远未改变，会当满足人超出咱所想象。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将伊的听放伫咱的人生中间，互咱无搁对别人来讨人的关心。上帝亲自用伊的听来满足咱，亲像一口活水泉，即种的听是一个满出来，互咱到欢欢喜喜，到挡袂掉。求天父上帝帮助在座兄弟姊妹，耶稣的听会当互人生命重大成人。保罗伫伊的以弗所书内底讲真侪有关着圣神以及上帝的听的充满。伊讲上帝因为听，要称咱做伊的宝贝囝子。上帝因为听，伊要互咱的生命伫听的中间来得到医治，来得到成长。人的灵命要当大人。愿天父上帝帮助，毋是干那郭依林的妈妈、郭依林的阿嬷，咱在座所有的人，只要若愿意。咱的人生就无惊吓，因为上帝要带咱过一种新的人生。这个人生是一个有肉体、有灵魂的。人的肉体到一个年岁就会慢慢无气力，但是人的灵魂倒变会哪来哪成熟。人的灵魂会因为信主哪久，人的灵魂会哪顺转，会哪有价值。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伊的面前。咱真正真捌，也担着。咱甲主耶稣讲：主啊，我若较早担着你听的滋味，我的人生就袂遮尔辛苦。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毋是通过牧师的讲道的话，嘛毋是敢若通过伊人的见证甲分享，是亲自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伫恁的心内空虚的角落，你若愿意，你下手祈祷，主要将伊的听放伫你的人生中间，互你真多有听充满，得到医治，生命得到清气的基督徒。无论你伫过去的年日中间拄到什么种的伤害，对主的人有幸福。兄弟，你若愿意将这首圣诗放做你个人爱吟的诗，歹势，无说毋是就做你较早较早再去添加，毋是。个人爱吟的圣诗的意思就是讲，对于我捌主。到我一生的结束，这条诗歌拢是我爱唱的一条诗歌。这才是一生所唱的诗歌，讲对主的人有幸福。愿天父上帝祝福咱在座兄弟姊妹，伫恁人生的道路顶悬，恁知影，伫人生中间有真侪无共款的层次的听。牧师无要搁再解说。有翁仔某中间的听，有兄弟姊妹的亲情，有朋友的听，但是有一种的听，伊讲神爱世人。迄种的听讲，对天人来的听，咱的教会壁顶，恁会记咱的教育馆顶有一个字叫做阿加佩，恁有注意到无？为什么牧师要将迄个阿加佩放伫咱的教会礼拜堂迄个教育馆后壁，互咱的厝边头尾拢看到？因为真侪人捌英语，但是伊若进来到教会，看到抬头就看到教会遐尼悬的所在，吊一个字阿加佩，因常常会问牧师讲。牧师，我会晓英语啊，但是迄个阿加佩迄个字是啥物字咧？牧师卖个关子，因为雕工要互人读无，然后咱才甲伊讲，迄个字毋是英语，迄个字伫圣经的中间所讲，上帝的听，上帝的听叫做阿加佩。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将你心内上渴慕的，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赏赐互你。第二，兄弟姊妹会记得，对永远到永远，天顶的上帝无放杀咱。天顶的上帝讲：我要做你的天父，你要做我的囝子。兄弟，你愿意吗？愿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主讲：主我知，感谢你；主我知，感谢你。我遮尔卑微，我遮尔平凡，我遮尔老，我遮尔含慢，主啊！你竟然听我，竟然是一句真深的感情的话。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愿主耶稣将伊的手放伫你的心头，互咱知影主听你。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讲：主啊，我知，感谢你。
伫今仔日的礼拜，我向你献上我的感谢。愿主你继续用你的听来帮助我到一生的路尾。我要鼓励兄弟姊妹，当主用伊的听放伫你的家庭的中间的时，兄弟用你的听改变你的亲人。兄弟姊妹，用咱的三听来改变这个教会，好无？用咱的三听来改变你的家庭，用咱的三听来改变一个国家甲一个社会。愿天父上帝甲咱讲，兄弟姊妹，约翰讲，亲爱兄弟姊妹，上帝既然安尼听咱就彼此相听。咱若彼此相听，咱的厝边得当人就知，因是信耶稣的人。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伫地，除了上帝以外，咱无听别的人；除了上帝以外，咱无听别的人。第二，就是一个亲像咱喜乐的阿嬷同款，一个妈祖提里萨，伊的一生有一句足出名，伊的一生常常讲的话，伊讲我活咧，就是活伫耶稣基督的听的内底，而且伊将这份的听带到逐所在。所以兄弟姊妹，愿上帝将伊的听放伫你的人生中间，无论你去到什么所在，这种的听就真多。别人对你所领受的祝福，耶稣将这个听予你，然后咱将这份的听祝福别人。所以兄弟姊妹，耶稣听你，愿咱伫主的面前，咱做伙来领受这种的听，改变咱的家庭，改变咱的教会。咱同心来祈祷。主耶稣，阮深深感谢你，为了阮的软弱，为着阮的欠缺，为着阮的需要，主耶稣，你来到世间，你对阮讲话。主耶稣，你甲阮讲，天顶的上帝听阮，主阮知，伫今仔日的礼拜要成做阮生命改变的日子。2024年7月初7，要成做一个阮的兄弟生命改变的日子。阮伫你的面前恳求天父上帝。当你的教会唯一行洗礼时，主耶稣，你对天顶将你的听，就深深放伫伊的灵魂的内底，对这事到永远无尽。愿同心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
咱要来行洗礼，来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代祷，咱的吟圣诗212首，212首。咱人既然大做做事，就相相归个天际，叫天亮断着小香花，我可家己袂为得团，天父上帝一大恩惠，也算咱人做伊行类。上惊的咱拢着做光，相信当亮甲咱感化，三位一体甲咱立约，全伊手起写咱做上，使咱心性生活见向。带到天堂万福丰盛，上帝名约设立卡面，大明正心坚固咱心，免的心心顺天法度，常常教育行出的路。请坐，还没坐，请你陪着你老弟来用这个所在。欢迎你，来转过来，那个转过来，来牧师来，来牧师来。没接，还没接，不要紧，交牧师就好。我要问你几句话，你甲我点头就会使，吼。亲爱兄弟姊妹，咱这时要来为着咱的兄弟来举行信仰告别甲洗礼。咱得到帮助是我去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的。所听的练训，请你注意听耶稣所讲的话。伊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都已经赏赐予我，信我的人就永远袂死。牧师要问你信仰的几个问题，因为你决定要领洗礼，你敢愿意接受上帝，接受耶稣？你敢愿意我靠耶稣的帮助来过你的生活？你敢愿意伫耶稣的面前？做真正上帝的囝儿，做基督徒。现在咱来做伙来祈祷。阮伫你的面前，要为着阮的兄弟，伊的信仰告别，来感谢你。伊伫你的面前真诚恳，诚心实意，来恳求天父上帝接纳。阮恳求你通过你的教会所设立你的洗礼的制度。来帮助你的囝儿真明确来做上帝你的囝儿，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你，即时亲自主耶稣你来到阮中间来甲伊行洗礼，阮安尼恳求祈祷我耶稣的圣名，阿门。
后兄弟，我奉爸囝圣神的名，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三位一体上帝的名，也归伫伊的权能，领受伊所想事，永远的稳定。主，阮伫你的面前，为着你的囝儿来祈祷，对打开始到永远。主，你接纳伊伫你的慈爱的中间，互伊一生一世伫伊的心灵中间来敬拜你。主，赏赐伊健康的灵魂、快乐的心神。阮将伊恭敬交伫你的手，愿你做伊的天父，互伊做你的囝儿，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连续当你经过别你的信仰，奉爸囝圣神的名，接纳你进入上帝的即个大家庭，也接纳你诚做得等教会即个大家庭的一份子，对即时到永永远远无尽。阿门。亲爱的小会员，咱来代表教会来接纳咱的兄弟，诚做耶稣上帝的囝儿，吼。无要紧，先接纳了，才耶稣听你，吼，听你。转过来，再上好片。所听的你姊妹，这是一个欢喜的时刻，吼咱欢迎咱的兄弟，诚做咱这个大家庭的一份子，吼，咱甲伊恭喜，吼。就会你的生日的礼物，吼，上帝照顾你，吼，真欢喜你来，吼，阿妹你提起起，吼，好，咱来。咱来念第二首的圣诗215首，咱做伙来守圣餐215首。
请坐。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今仔属伫耶稣基督的教会的陪餐者三甲来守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听主耶稣基督对今仔归伊的人所讲的话。伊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受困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受困我的人我决断无去杀伊。愿主耶稣基督恩典甲恁三甲伫地。所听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耶稣说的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因为我对主领受也传授互恁，就是主耶稣基督受卖迄暝，又提饼祝谢讲。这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这个杯就是新约，是我的血所设立的。逐摆恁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亲爱的姊妹，咱同心来祈祷。主耶稣，阮照你的教示摆设这个圣餐的饼甲葡萄汁，我们奉你的圣名来恳求主你祝福，互这个饼成做你真实的身躯甲活命，互这个杯成做你活命的宝血，带有医治、洁净、透放、归正。主耶稣，你来到阮中间，你亲自来主持这个圣餐，你圣别这个饼甲葡萄汁，互阮食了后得到利益。也互阮纪念你所设立的圣餐，甲主你立约，阮要诚做新的活命、新创造，旧的代志拢诚过去，一切换新。主，请你来到阮中间，来守护阮这个圣餐的祝福。阮安尼祈祷，我个耶稣的圣名，阿门。主耶稣讲，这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饼代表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来请陈英宏长老甲邱吉长老来捧饼。主要所讲，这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饼代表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亲爱的姊妹，咱用感谢做咱的祈祷，咱听候来领受这个圣餐的饼。咱虽然不配，但是主疼咱到底。咱虽然未堪得，但是耶稣为着咱来到这世间。主耶稣，阮感谢你，我们用这个圣餐的饼来纪念你无限的疼痛。主耶稣，恳求你通过这个圣餐的饼，互阮得到永恒的灵魂、永壮的灵魂。所以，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甲阮撒甲伫地。这个就是代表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行安尼来纪念伊。这个饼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咱伫祈祷的中间感谢上帝，咱伫祈祷的中间感谢上帝。主耶稣讲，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主耶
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这主耶稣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敢有人无领受着圣餐的饼？主耶稣讲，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咱做伙来领受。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即个杯就是新约，是我的血所设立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来请英皇长老、甲中圣长老来旁杯。即个杯代表新约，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这个杯就是新约，是主耶稣血所设立的。咱请伫会中的兄弟，咱通到头前来领受这个圣餐的杯。主讲，这个杯就是新约，是我的血所设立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杯代表新约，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主耶稣讲，这个杯就是新约，是我的血所设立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杯代表新约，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信仰是主的血所设立的。这个杯就是信仰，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敢有人无领受着圣餐的杯？主讲，这个就是我血所设立的新约，你着用安尼来纪念我，咱做伙来领受。逐摆咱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耶稣听你，主耶稣求你用你的宝血，安妹不要紧，你砸掉，安妹，安妹。主啊，求你将阮所需要，你的话命充满伫阮的内底，咱当心来祈祷。
主，阮专心感谢全能的上帝，你疼阮极大，阮领受圣餐，成做阮灵魂的食物，互阮通过圣礼典，阮深深感受到上帝你的疼充满伫阮的内底，互阮称你做天顶的阿爸天父，也互阮感受做你囝儿的欢喜甲快乐。主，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帮赞，特别伫今仔日圣餐的阮的兄弟，阮恳求天父上帝，赏赐伊一生一世有你的天使，有你的圣神，有你的恩典，甲伊三甲基地。我嘛恳求天父上帝帮赞所有阮的兄弟姊妹，阮会当坚持甲主你所立的约，会当伫主你的面前做真实的基督徒，持守圣洁的交通，直到永远。我安尼恳求祈祷，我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咱来准备奉献，来回应上帝的疼。大家请坐，伫咱要行平安礼顶前，牧师来欢迎甲介绍几位人客吼。老兄弟的亲人伫咱的中间吼，咱欢迎因来陪爸爸来领洗礼吼，咱的亲人伫吼。耶稣听你，吼，耶稣听你。搁有就是方子杰因的家庭吼，因对纽约倒来伫咱台湾，去年因就参加咱的礼拜，有百利德，有马修，搁有即个婷婷吼，因就伫咱的后壁，咱欢迎因甲咱做伙做礼拜吼，
各有I would like to welcome all the dedicates from I Love Taiwan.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you. Would you like to stand up? Allow us to warm welcome you. 咱有3个代表哈，这位是对米索兰来的青年，一个是对韩国来的青年哈。咱还有一位台湾的代表嘛，是做伙来是伫神山教会来的这个青年哈。咱开始要有一礼拜的这个青年的夏令营哈，上帝甲咱伫咧。敢有头一摆来教会牧师介绍无对的？雅静啊哈，雅静再次来参加哈，再回到从加拿大回来，我们欢迎雅静哈。好，咱来用这条诗歌做咱的请安。Let us use this song become our prayer。咱做伙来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祝福。亚索加利，亚索加利，你的心中最大的福分就是亚索永远行，求咱脱离黑暗的关系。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我耶稣听你，为救你，耶稣永远听你。咱同心来祈祷。转为着所有你的囝儿，阮的兄弟姊妹来恳求你。亲像今仔日伫礼拜中间，阮的祈祷，阮明白耶稣听阮，阮嘛明白上帝你实实在在听阮无限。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你，保守阮中间年长的长辈，互因有勇壮的身躯，互因有快乐的心性。转有伫阮教会中间，世事若有人身躯欠安。恳求天父上帝你怜悯帮赞，互因伫上帝你的救恩中间，因的身躯会当得到快乐，恢复健康。至圣的天父上帝照顾阮出外的青年，互因伫外面的工作生活会当得到主你的保守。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你用听，互阮真侪你听的记号，互人明白上帝你听正世间人。阮伫你的面前安尼祈祷，我可以所有性命，阿门。下面咱来请生日的人来头前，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吼。咱请生日的人来头前，咱做伙来祈祷。生日快乐！好，咱做伙来祈祷。所听的这，咱同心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主啊，伫你的面前为着民众来祈祷，主恳求你祝福伊，伫伊的生活，伫伊的工作，伫伊的信仰顶悬。主你，互伊的生命的杯是充满甘甜，佮满足。主啊，求你祝福伊，过来一年，每一天拢有上帝你的稳定，甲伊三角地底。主啊，为着所有这生日的人，无论是启恩，无论是孝主节，无论是施恩施云。无论是有许，无论是信仰，无论是因节，主啊，为着所有生日的人，恳求主你对天顶，甲因祝福。你开天窗，开你的库房，互因伫各方面的顶悬得到上帝你的赏赐甲供应，特别伫因的心性内底，用你的圣性充满因，互因充满得胜的快乐，也互因充满上帝你圣性所赏赐的智慧，伫过来一年中间，天天与主同行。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施恩赐福，祈祷我家所有性命，阿门。生日快乐！
好，咱来请师会来报告吼，咱请师会来报告。请咱上课来看周报。顶周聚会请咱家己看。本周聚会即个礼拜9点半伫教会，祈祷会拜三8点伫教会，查经班拜六早起9点甲阴暗7点半拢伫线上。线讲的服侍下周是青年主日，所以师会领诗、师琴、师宪交代，拢由青年来负责。爱餐请梁淑月老师。新安宫读经表，请咱照即个顺序来灵修。集体沟通第一，感谢耶稣的疼怜悯刘练勋弟兄决志来信主今仔日个别信仰的强守的洗礼求上帝欢喜接纳，一生保守灵魂体嘛邀请兄弟恭敬齐领圣餐第二，欢迎所有 ILT 青年代表。阁有方师姐马太、婷婷、白丽德倒来甲咱这堂教会。第三，请为7月8日到12日的暑期夏令营代祷，愿圣灵帮赞，互即个夏令营会当真侪社区的宣告。原本定伫7月13日的主日亲子活动将会延期。第四，主日爱餐后有7月份的中职会，请中职出席参加。第5、8月初10，下午3点伫二林区乐天的歌声音乐的报道会，地点伫二基社会大楼，欢迎报名参加。第6、8月26甲27，二林区有青少年信用造就旅游地点伫统一度假村毛五都馆，费用每人2000，对象是国小5年级以上7月2日报名截止。第7，请有所有旅外的兄弟的健康甲生活祈祷，求主保守大家身心灵都健康耶和华以勒恩上加恩。第8，生日的有钟启恩、张秀珠、廖诗恩、廖诗云、蔡明龙、庄有许、庄信雅、彭英杰愿上帝祝福因。奉献报告，请咱家己看，后出入请向会计人员来更正。代祷事项为新生欠安的长辈甲为教会的长辈健康平安代祷。第2为教会的青少年的课业来代祷。第3为适婚青年的婚姻代祷。第4为姊妹教会来代祷，有富林教会、自治教会、德克达雅教会。请咱来吟上营圣诗509首。上营圣诗509首，俄落天地，万福本源。吟诗线，请曾牧师祝祷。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感动，相通扶持，甲恁众人三甲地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阿
遮济灭道必会，